觉得元勋就是很凯瑞的一个人啊，机会成本、专业分工，我只要把零件专心的组好，剩下都看元勋。哦，我还记得我那时候还要测那个马力的转速，就是2个轮子的转速你要平均一点嘛，移动的时候才会尽量是同速的。台湾现在的影片被人家录下来，然后上传到网络，然后被其他学校、其他基线教师人看到，结果在北区初赛还有在全台赛的时候，就是别人学我的设计，然后这时候我就产生一种就觉得别人抄我的这种感觉。如果今天是你学习别人，你会觉得你是学习或模仿；可是当今天是别人然后学了你或模仿了你，然后做的跟你一模一样，或是比你好的话，你又会觉得别人是抄袭你。元勋学长那台在设计的那台机器非常棒，所以我们才一直决定就是不要用补习班机器，用元勋学长的机器嘛。然后我记得印象很深刻的是那一次的北区竞赛比赛完的时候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前3名都是那个补习班机器人，我觉得只有我们这台机器是跟别人机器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我记得2、3名比赛完的时候都没有什么人有掌声这样，可是我记得那个时候一比赛完，就是全场就是热烈的掌声。就是其实观众是有在用心看比赛，那时候看比赛，观众有在看到你的用心啊，这样子，对，老师也有跟我们说，就值得这样子。我觉得我好像什么都没做，然后我就晋级了，对，然后那时候其实觉得蛮难过的吧，就是我就这样搭便车了。然后那时候还去找老师谈，然后就是越讲心情越低落，然后就开始哭。然后我记得老师那时候就是说了很多安慰我的话。老师让我们参加，就是跟不同的队员，然后组队去参加比赛的过程中，他是希望我们在不同的队员中去学习不同人的特质，然后进而去让自己成长。就是应该是要把就是注意力放在自我成长上，而不是这个比赛的结果。